一句44年，这个年底哟啊，山东那个虎高冰冻，44年是第位日期。苏州逃避浪向是以新四军的游击的一个活动所在，些许日本人啊把你弄杀。那么个中央鬼子谁死挣扎，没得将领们疯狂飞扑，竟然打致胡兵军的倾向扫荡。现在从光从苏州摸到，但市区这点孤岛浪向，有个年纪轻的小伙子，肩高上背后个包裹，水里向拿下只叶子。这只叶子它不是只米粉的，是讲你一个玫瑰子的颜色。纸里向么是一日女，虽不治水火家，啥人啊？14岁上。姓李家李凤春，今年20岁，17岁或14个。但今年嘛，一塌瓜子才来4年，刚吃出大，忽然有了名气没个，本事倒不错。大家晓得不晓得？在这小马队上走走。是啥个事？13岁，看的都教父的，你想教父好的，教父是14个，14口个呀，个风里来雨里去呀，你都教父最老神仙嘛，得到批评了，再进故事。那么我里下个阿叫李亚梅，我一个昂山农家0岁16岁，为他带来比我长沙开辟，当高年岁，妻子一批给我找。娘侬两个头一日大家做帮子过日脚，你已经晒得也开心个样。那么李凤春看了眼睛里面，心里有点不忍，也想这毛头没名气，再来这几天到那弄到他市区毛头了。是皇上当不起，家长里去个叫魏三爷，晓得今朝腰里向也是事个，三个弄腰里向个事一路上离。小夫大里讲个阿春啊，14个月不好吃个。你要上师的听靠呼人，你要拼命练，你要带了出风头，带我拼命练，叫人们的习惯，人辈个练这样个水塞，所以一路上是两只手我讲，没办法呀，个苏州走得来的呀，背包囊最孤单。临时最有辰光，只要不你2块黄松干，最几十里路，23吃2块黄松干嘛不来事个呀？最这一段路嘛，是拿只叶子都比地上放，裤子打水军，都不不对呀？水军裤子打，那么多叶子再拿到水里，忙成这头去。哎，这科技拼命来带胡兵军，领头有个日本人，要多少？忙成不必下开，等到日本人胡兵军下开。可就有几个人上这舞台里头看，啥天？风尘过来看一下，有一个人啊，把那日本人刚才我骂他个，苏州河来忙听这个小伙子，几枪把这日本人射到手里，心思中当场我骂，臭不人斗，真是国内当头。那么李凤春什么从市口而来到市口，好比那个小镇，是你们看，这个是你外光反正。老百姓家今日有最近的在水滴反过市场说过生意没好，那么凤春水们是听闻到特别市场，我说他市场怎么些市场得200的嘞？是哪的罗位市场？是我代表市场叫汽油汽油是啥？希望的定价个外面有叫平方，价个外面有汽油，那么你在汽油购价，想想呢？李凤春手指外面的最到这里脚头一看嘛，平方市场得了。四宝龙香，少西张，少小鹏，少小王，对冲苗金木，杨柳，看不？你让人说看不？天靠的说到四港边浪的了。那么像我是价个外面，高价一看不大在汽油市场门口里有老虎子买青肉的里向市场，李凤春达到市场的我在椅子往正不必放一放。这老虎子是一看我进来的人。水里向拿啥叶子么眼睛没意思。那位先生还是苏州来的？我是苏州来的。哦，王先生。对，我姓李。像你亲手王，哪来个李家？你要在市场来背了？这我自己是来不在的，来背了毛头不像。喏，来背来着，
龙生啊，先生来着。老板叫龙生。刚才那隔壁庙里向不想德行实施先生精神邀请回转来，大到茶馆店里一看嘛，皇上当不得，只有一个小伙子旁边玩着椅子来。哎呀们，阿是啊，老板，先生呢？你来做啥？你要是让老板的？哎，那皇上到一封信，你都交代我来的。信结果你们上帝晓得清清爽爽。皇上当有个第二天弟兄叫杨丽亲事包公，发了那个头像当都市。因为你已经3第一经上入无有市场嘛，一定要拉皇上当一台去越当做为师，所以是看不能来着。现在叫人一个语气之岁，心里叫李凤春先生也要代唱3首，是非嘛多多不去，我这么总归不行呀。老板看我们干活拉拉就要吊起来。青岛乡当先生不容易，手最晚一道10一道白叫我打手啊！大包小包拎得起，高子不水浪下金瓜抓了这个人，弄得结果不来啊！要过年过日呢哈，够话一样，罗风飞抖一抖，带上一盘。阿三，大市长抽屉来。哪个？我市场不开啥可以了？这么？市场不开他，这我是是的。跟老板给我们来讲哪呢？怎么来讲呢？我来在那做其他事呢？怎么你哪来不拿水？跟老板你老是我开心嘛？皇上当然来开心呀，现在人来开心嘛，为人重要开心了呀。今年不是我叫你跑头呀，不得空的，不开西当做不错，不开菜。哦，就那么稀多，哦，就那么容易讲的对吧？那么就看来着呢，上你们隔壁庙里向先开新刀。大家叫你大先生，年纪么轻到的了，听看今年年1岁，听是听18年，那我听18年是，一点点都是根子摇到市场里下来，其实不是真正来听是来吃零食的，农的市场里向有托盘呀，托盘上吃不个是么就交关的里，已经花菜嘛，地菜嘛，这一个肉糖头呗。那么你个样吃的喂样吃的个样，上来听不懂，哎，到后来听懂。现在是10子米子是个虚米，而且你帮上去有平方先生再喝离不起。听见皇上刚来，你没开心，眼睛过来看看，现在看是天龙江，这不人家聊来，叫娘把门来拿来，我来打个油上，所以要去打出来。龙生啊，你这关户呢？有闲话还叫讲下这样子了。这关户呢，先生，你不是对的啊，你这东西，但你不得搞搞。那么开办3时啊，昨日要青岛乡当先生，手最晚一道10一道白打汤得了是了。那么不来特我们来想，哎呀，关户呀，但你不得搞了。那么你先生，你叫啥名字？我叫李凤春。李凤春先生，很大听见过。我是没名气的呀。别个阿姐要跟我讲说阿春啊，你出去试试嘛，年纪轻嘛，口难不起，你首先哪里的要老级的高，他姊妹为什个也蛮聪明，听上是不大有名气，那你讲一声，我一只锅里不大来的。哦，所以了不是谁？我一只锅里不来的。那么你是啥事？我是3岁。俺上几年的？13岁活的，今年20岁，一塌瓜子4年，文龙通嘛还是4年。14年是在老板有点今年早，4年下来早，春节。那么你先生啥人？先生嘛教父没名气的呀。那么呢是个相当好，哎，叫名士比才高的他先生。我先生不是本人，啥人？何立生。哦，何立生。哎，可是你的父亲是四弟兄啊，可是太尉不带老大概，太尉不带老大概。哦哟，这个不一样不少。挨得是开成30岁啊，你都得才来的。嘿嘿嘿，一般的先生来了，离不来叫个了。那么现在简单这么来个13当码头老虎大家晓得的，是不晓得你一项生意啦？这个是相当的，那么我自家晓得，我嘛年纪轻，那么有一点，千种万种，日本上有种不做个的。对，来当么总归这个来得来个，是有点没的，大概一当么就是要跟有名的先生给。
想当先生不来，跌出么来抽出来，来红得出个，只要有点主见个。老板来听听咯，晓得。搿种那个先生，真叫现在年纪轻落来，搿这个2-3年是来听上听上理解啊，有的关门嘛还是开开吧。我屋里做本地的呀，说是动的呀，有啥道理呢？开啊！阿四，哎，林先生进去休息，我来开始吧。哎，今天要你开始啊！今天要你开始。哦哟，松手个当生意啊，跟我做大的，那么就要看压力面对的。跟啥事到房间里向，阿是到米汤是怕锁定的。风出去个椅子，包裹不必放一放，卡面吃多，心定在都味道我了。一份吃中饭，也去到老板讲，我要吃顿中饭，要么吃耳光烤的。你看看老板张面孔口，有点鸭饭都有得吃啊。我中饭只喊我头皮的，我头皮呢喊拿手来吃，吃多，水路苍荡开，隔条河，忙得见对过平方市啊，3上了，你让3了。个邵县长20岁，个20岁，住了书记的凤凰一个门堂子里，3家实习。邵县长李凤称为一个石炉师，叫于家良，是金代人的3家人家是里的。现在在邵县长说什么？特别是这个大嗓子叫邵小凤，高20岁，我说是苦啊！凤春当你家妹子这样口的。那么今朝我到此地来，实施规矩蛮松的。谁来个朋友知人，买来个是客人，要去报考。而且两副市啊，人家做跌当，今朝我们来站都做跌当，应当去报考。首先他是长辈，出自你房间，出自你市场，勾结什么平方市场而来啊？今朝你市场谁？听客在最光，市场里向空荡荡嘛，随上一位姑娘。在纸浪向放着张面粉，一面到酒店嘛，一面老浪吃眼。里头是吃的再马同里的三仙凤。仙凤今年18岁，身高1米60岁，欧过斗争，身材均匀，三张舞台里一对到眼睛，没黑的头发，一把细刘海，上身扎件粉红颜色薄面呀，下身长青笔直裤子，脚浪向紫红颜色的皮带，外加2条细鼻子，一对粉红颜色的红的脚，这面孔三个像花子样一朵。跟现在一吃眼里，这面孔更高别致的，这三个屎盆在花子啊！那么这样别致这面孔，也是在讲毛洞里，吃了也不开心，吃眼里了。那回来回去了，为此此地有个10本饭也叫盯着我。你让弟子他开辟到50年，那么先父因为身体不好，所以奔丧，不晓得胡子也不在身上一分毛用。说要让开辟随便拿一场，把人家看得起呢，那不然人在句，送不来衣裳不着，送不来高知不到，俺眼睛来扎上来，他面孔好气子，三个一见把人家气得来都围得来晒得干。我看那个混啊，来这袋子先说是李凤春身上气子，这那根子里面鱼的口来，这先凤现在师傅脸上别起势力，可少几也起是凤春了。他心里想不开心，一面到酒店门，一面老浪吃眼。先凤，凤春，凤春，那哪会得来噶？我在讲这个汽油市场是10月来。是，像你上堂不还去半夜在此地来呢？凤春，你在此地来？累死我！我没办法，屋里向面要开3个摩的，我再来再去不了。辰光上到市区摩的，咱我这还累呀。想想李亚姐没办法，必须活用的维持生活。那么先锋哪对你怎样灰心的呢？因为先锋7岁4年，雪山浪向也重新派这个女人出来。个女子后娘之后是人家更高难过，吃了茶根本挨不上的，当然我是家长里的。后来通过把人家家人，谁跟在西方我实施？什么时候实施呀？这三个走不人家屋里向个小下头，一家人家事体谁也办不里走。3位大衣裳，马车土地板，但也无些马动。那么与你知道真正作业，先我后日发展30举头，但是在线上4人不会，大致和3次高线在马头上去。
那么引去的彭城搭里阿姐两家头，拿动力出来请郎中。那么呢，谢凤的身体属于孩子，所以谢凤心里想蛮清爽。他是不彭城搭里阿姐两家头，哪有我杀谢凤呢？这谢娘家只在做纸上想法讲，可心里想来在对彭城与之海沟的。可想来此辈在自己来说是哪来事呢？这乃不上和尚一发还别起实力，好在一枪实力偏拉你西上水里子，谢实是让谢实是都与着还不离讲了。凤城，谢凤，可乃想你此地三个当起火难嘛？乃一个子担当朗朗清清，我是为你担心啊。我没办法呀，你嘛晓得个，小父母心情细。那么阿是要这个皇上侬做这个八字对也不对的人。那么我早到之前，我晓得侬做三个党委股子明确快的，我也不想多。而且说你要做个100个听考，是个2把诗，意思是12天了，就1把。2把就是10天，个把不就是把的一个把。是个2把是3点动力嘛，啊，贴补开噻。这样我来个辰光嘛，我为了追得来说得来个。凤城，哎。这刚早起来，你非要分去了我？我不要分去，不过不吃顿饭倒不要紧的，顶要紧是试喝，台上向说好事，比吃随便上都开心。对里妈妈一言语之气，见得这样武器是不会开杯的。时代背一他忙，该就是西张坤。刚刚我时代不身上衣裳风骨，觉得有点吃力么盖了上浪向闭目养神。听见市场里向三凤声音，哎呀，到啥人那讲啥？可是有的是太回不去啊！想得个东上往是不是去的？陕西上南阳这个人，中等身材，五官为首斗争，搿两根头发是梳得久光的话，搿须是他得哒哒的。今朝身浪向插一件上青颜色银条花呢棉子红开格里个皮包子，翘起一点点嘛，露出里向，谁把方水都塞。戴好一副金丝边眼镜，拖好一只白衣兜，一面孔的老光武。那么这个本事呢？说到这个本事，真正叫3个字：天晓得。不过你水无黑，人无落，马无水动的，那个湖水经常更新，小娘人水中间。但是你若是一定要高，说妻子们呢，李青牛在9岁年纪轻的进来，17、18岁、16、17岁，坐在台上像花能干一斗，不会唱不会说不爱的，只要有点雕工，只要会叫老伯伯，会唱2首流行歌曲，就可以上台。所以刘伯伯之地，大中大西语文啥意？现在人到外西一看。但是看见李凤城心里咯噔一声，我有这小子啊，哪个不想起天公哟，众星地态，实行高着，看中小我。我既来普弄的是挨到地来，开始刚刚3年天，你都已经盯得来了。有想不少面孔不离看过在上面，是看最为小母的不是，而为他路过此地了，到别地方去说事干。小狐狸不高兴。说这户里不晓得来了挨打，欧洲2家里有得帮我去。那么呢，不得的声音不里听听，来上顾客水。李凤城听见口水声音，一口毛，沙先生，老乡人上班没有关系。阿叔，哟，我带少年，你来阿成吧？落得来着？我收罪来呀，收罪来。再落得几家？现在过去有说事，这该到说事啊。那本来是这个皇上当的生意，那么皇上当不是相当，你阿叔嘛是相当，你都2家头说得当嘛2包巨商，咱那皇上当不来的，那么太白点嘛不够来的，太白点不够来，那么难了。不，阿叔，我给我分是我在说头呢，那么我是这样想的，你阿叔来吃的做你要他们听他铺进铺出。那么我想我听他外头他们是专业的，咱们我这么简单，那么三个吃呢阿叔饭屋子里铺出来个米银汤，我是诸位光子，请我米银汤补个呀。对你妈妈吃米银汤了，
初步你对你小王过米温汤，你当我不晓得？不两句我不里搭搭。阿强，这给他说实啊，没还完，地都生死吧，听课搞得这个，我一高考满了，2考人考试，听课会的读出来个，你放心还早。不过阿强啊，这好大了门子哟。你不叫上个阿叔给你们有门当子里来相领着是？这个我倒是对老乡来，这不毛家人，那不好也阳高不去了，你这样子。不过你弄个学领导性你不能光了，为出去弄江不入不嘛，我他那斗争15多身体就往这里想起。奉春对阵子，小王口口都身上个啥个闲话呢？七弟少家，你自家不是讲法，接着张气。啊对，是先生出来，手里向弄5万块的，5万块的了，法币等于现在人民币几何呢？1只羊。我那手里向，阿强，身边人少少了还吧？袋袋里空心里也装个呀，喏，5万块的把身边比，骗他外州去吧，不是要给的，喏。从我眉头啊！这个书记的西装上的40分开个了一张火车票，问咱的为什么火车票呢？这个还是出眉头了。那你跟他们说是双举派的上看嘛，也太个吉利的嘞。沙县长来不作声，白人讲对我身上不要去实力，我当了一个门堂子。我吃进来是不晓得，家父新建戏为了催理想。你总是长辈，我叫上阿叔个，你都相当。你是40，那么你应当另外看待，还是不作心。我现在分出啊，我子都比来帮忙呢，来报考了。奉承。此举理发厅，他们仍于此我心，望空拉地北，望空拉乡邻。你们还不地动心，我是步步举正不差错，你的下是一人23分。那你问什么本事啊？我说的一个听看门人来听啊，人呀，人有一口气，都有是真心。搿当生意嘛，随便那行不能给娘里票，哪怕死了在浪向，我要拼命。在那热情里的也听是神，对阵子小王口口我醉了，为了回来的，把酒上来一包的，是，对，我硬叫把酒上来一包的，董地飞啊，你非要问我一样，董地人是再多不作水，代代力抗，对外过来看见小王眼瞪得厉害嘞，哎呀！这个李凤出来是小小王要起忙的，他一趟，他一趟，实际上是伤心事的。这个家伙不拉理。小王啊，先生，不是去我外地飞出去啊？不晓得？哪位不晓得？可谁都不许我在这个市场里去。现在吃个不要脸，把先往2高头上楼，火开上一切事情嘛，预备也上的。可现在小王心里想再担心，可这个奉承的生意不去让我，所以眼睛各位，他们嘎一看，对我是一口，这口气一再在弄，忙在泥市上里想了啷个嘞？
像这个种样子，奉承个你不为与之乎人？那么son子那个平时他买片的，买水的，市场门口嘛把这搬走，那么呢进来嘛买水，该把它糖果，那么糖果们海上3万、4万，那么手嘛呢送上来，那么水嘛就倒在竹竿洞里，拖啦啦，拖啦啦，嘿嘿，今朝个灯笼红。谁猛身子的乒乓上来，这听见我就来喊，3位、2位，逃避了些，也是山中谁动腊月，个风，保知己，我为你一律也种种，我为你生死
今夜乃把世神汉，听那堂堂声响铁地钟。是在那宝宝说，你家上路你不该的，发给你去，当过了海上，西山开始在，慢来嘿。没办法，把先王两高头根子先上上台。西让靠门，首先到大红队，西让门口就搭在那个厅靠，你说临时米的，现在带过去过来，人家大都市的乒乓什么靠门就往当黑上，你们那位分开口的，带个不个厅靠，小西上了台上听见带个不个厅靠，星火怒放脚，第二年的对军二将。不个听靠，我叫你来得去不得，来回答收据阿特椅子当出牌子，让你回答收据去听听了子，我叫有点带子，再跟了是三凤来点棒子，心里一唱，开起口来喷松，再做的听靠。各位来听靠，现在听听开篇，叫杜日娘，在三凤忙忙唱。那么先王呢，也如听得清爽，是的，带狗至于不听他，想不问你结婚称个为是哪十八呢？这趟自家再加100个人嘛，这三姑娘两三郎下应用这个100不讲，这为是违反事实。这大家才晓得，杜日娘开篇第一句，一条风流杜日娘，这先王想是两三应用为他开怀去。两三应用，实际上这个到电脑这里红一人也是个，有点风流，哪个比两三应用？可是有句我的文法了是龙为对的眼睛的人。谢翁一下，哎呀，我老唱头日娘哪唱是两三应用讲，快点得出来，头日娘。那么理了一段嘛，比两三应用杜日娘，两个听搞不懂的，来兄，老唱啥个开篇？杜日娘，那两三应用杜日娘呢？可杜日娘不贴了山高的西头呀？我看上去分机特快记得两三浪去。杜日娘上过两三啊？那么我晓得两三应用108这样样子。这里这个搞的两三109这样的了。那不然不说杜日娘上这两三都搞不上人呗。也不搞不弄资深啊。要么你那个不灵活呀？哇！实际上我这意思。一位，杜日娘上次两三头，你开篇哪唱出了你？一次再放下来，要紧打招呼。这位来听看对不是啊？今在你先锋，让他发后年，你都每个月的60路开篇唱出，对不是啊？对不是啊？一个什么路唱过来嘛？在上牛台上第三把丁飞一妈妈，对不是啊？对不是啊？唱出的。丁飞加丁金木。本地人，人摸到18人，但是3级，那么18人关在一道市区来做新市镇是有级的。那么你一到此地嘛，首先长了来讲，一到市区嘛，有点身高来听不来听诗，那么丁飞也听诗不动，那么来听我没法，一旦诗上的口，这么有些首先往上面孔标志的，那么呢，也再来听诗的，一年2万诗。宋金高知苏最嘛，一天叫财务副组织宋不利刷题收这个年头，现在唱错了，实际上了当这好不丁飞之音我不懂了，随便唱上我财务听了，哎不关个消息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口里上摇头晃呢是不要紧，心里听一听。他们可谓来听话，今天开篇呀不唱的。那么谁叫你先王唱着绿林歌曲步步行吧？这么来听看我来唱着，唱着不喊呗，也请各位动动有2个。你放心来听，他总会听有2个的。
那么来听听绿荫歌曲叫《天上人间》。让你是俺的嘛？再过来，不过听课。李凤成呢？上台。这第一件不乖个，只要看门上没有对啊。这小伙子上台的相对相冲，平时人家说，那么李副师啊，是希望的。这个东面嘛就是平房，南天啊是西北风的，你的上风头呀。你唱个声音在我这送过来的呀，一人一人唱个声音，猛着这平房上送过来嘛，平房上个有的那个听课的就哟，绝对这个小伙子唱得很好啊。那么大高了绝对这个哟，不错，绝对这个。对了，小先生，听着听上看着明白。李文生这写句本来的好路，今朝上台拼命往死来，哪里是逼人，两副师啊又是干得紧，可当初我的干掉不要。唱个声音过来是别紧，有的鸡巴听好了，不样子，绝对这儿个是听课在门这不里，我的鸡，我要不看木干，那么难的。这是陕西长的上代实施思想要高度集中，发出不样你的，一种不样你的嘛，不对，你本来也想是啥呀？你年里向是个是聂金凤，压里是个是杨乃武。聂金凤的两句歌来听，他才说谁个？谁读者谁牛菜谁回来？杨乃武的向两句歌嘛，谁把身？杨乃武谁把菜？你本来要想说，要在地里谁开谁把身？把谁把菜两高里我和我是了，当面上向一口咬的杨乃武，痛改满名，所以杨乃武故事吃得没头顶的。这就不让你留这里的错，浪费着的，让你地里先开谁多？哦呀，谁多这的是让你地里做先开是头面我就是一对不来是呗？错个这个是实呀么是开字开不能顶的嘞，这说下去。谁都这说他们要紧找个名字上去，给半生啊！那么比谁多半生的呀？没得种名字的呀！要不谁多咱们谁多咱谁半生，那个谁多半生，一个吃着的有两个，一个名字把两个并了一来个了。那个谁多半生的名字像30名字呀！我的哇，就是一人路的呀！我的一人路咱们心里慌，一慌不难，开户摆的错，我不觉得。洗回来了，上面了想，不了洗包菜，一口咬杀，痛改满名啊！所以搿天时里洗回来，有光故事吃得没得顶的啊！不放到地上了呀！你到底为了是杨乃武嘞，为了是灭金梦嘞？搿不是说的，微不是的，搿不是啊！我的哇，就是个路子呀！百年了，光我今朝神教一路，没有件思考的，我老是上个头面睡觉。那么为是来自家。晓得农家收不落噻，这啥错来个小路喂？来个小路就休息了，休息从你在那台上休息。个当过精根，马上就第二次领过来割米布，让我们冲开始了送米布啊！这样，个地后实在吃鸡吃了你身上想进，还有这样，2位师啊进不够，你门窗打能乖乖喊，侬要分心。个精根马上就去那个门窗乖乖上。第二进去开说，冰冰气，稍微定定神。在地狱的时代上的经验，我不为侍卫说得不错。16位七哥哥忙成自家房间一落，每天来回去，丁飞也听课去压线，其余等地上向一直不洗澡，
四只狼门师傅背快门，四只靠背包好。当过金根，再来清一场，大家实力。来规矩啊，小王的小王面对面，丁飞爷到小先生对面对，现在手定身体嘛，大家吃，要想受下去一口。金根二个啥子？等子考呢？我考讲。你我什么不考嘛？也考一我出吧。手上有雨伞，我雨伞考一考。水去捏一捏。要进去把你烫水。不，丁生。好的。今在你的爹娘啊，文不了真了。唱开篇不是唱错的，都是娘上2、3年这样。你比我结婚我，看中雷动，这个月早些都他一处的嘞。侬不是先台上打过招呼吗？少先。今朝少先生身体不大适宜嘛，大家看两家的。那么你这样说错嘛，弄不好也弄家呀。哎呀，那自家说通关我不个叫，听见那先生的学生。我也不大懂啊，少先，我听见下头那个听课在那讲，啥个那说书叫啥个，叫实测万一欺负一错，个台上说错了，做难你的，大家看牛量的。那虽然这样讲，侬心里总归总想的。少先听说对过叫对过，还来这个说书啊？那叫李荣春。哦，那你熟悉吗？也想戳戳别家舌梁上，哇哦，闲话的是实力第一了，一口小红手了，说透第二两句，丁生，你说里向有规矩哦，两边书上说书先生旁头挨着跌倒，就跌倒，那叫跌倒。那么这方面事情年纪的发展就得不上的。当户金根进来了，追送进来了。这金根啊，对个少先生有看法的。哈呀，一面孔相当面孔。你看那个女巫水呀，而且内部是肉，真的内部是肉。三个小天们还发汗吃，发热米，后天嘛搞汗干。个鸡嘛讲骨头多，酒昂菜肉什么讲开牙子，地胖多多什么讲体力想不到没事，多吃肉什么讲胃里发顶盖，多吃米什么讲要擦屁盖，整个死得上人盖。还是小菜吃得不好了，相当跑的忙中，屋里向礼物亏了不呀？金根周女的狠的耍得很了，你妈那个女巫是一样的，我金根不在我这动力人这里不乖的，你叫奖励金金根。一定要想出去没机会，今朝呢他最好敢出事了。最后带你看，再见，进来了，再见，哦哟，带个羊汤给你看喽，让人带两次世上的事体，哥哥大家听听，听回不去，为啥呢？听课个口碑啊，有关门诊生意好啊，这个光得说说，带个不个听课，不个听课。不为啥的？不为啥？这个不是首长听课，没还没。到我狮子出现，你都不来了。声称不谁不个谁人？一个不是呢，江油这里贴咖喱。那么为什么裁缝师傅来做一个不哈子，为个鼻梁来大子，个四高头叫切鸡不大。为什么这个米上那个大先生，他有这个娘舅喇叭，为刚是7先生的牛队里头块的喇叭，为四高头叫大板气蛋。你都切直播，他们听得我头板气蛋，你都要讲，个李凤超叫唱得好，说得好，样样好，要不然是你，是啥个？我有你这个5岁唱出啥个2岁人，我5年的开篇唱错，根本你让他发后日呀！是这个样，我就是要叫身体不好呀，发后日呀。那么就讲5岁发后日嘛呢，3岁还能发后日啊？该人养来我小包菜，一些养来我，一些肥牛菜，一些地瓜的，一些小包菜，是带过来这个年纪轻的了，好得来人头也不认得了。我把那个出来的，李永生来了，我不得人头也不认得。不想讲呀。这么紧张，你把烂事啊，还有首长听法官，还可以出去大家都比比。那么现在那个首长听法官都哈什么？他这个波3年有道理嘛？大家不想呀。对，来出去。没哈，可以去吃到了，要想拔，吃到个飞了，听得比他说，这个比说书好听嘛。先跟你再讲下去我要讲下去了。再这样，你别笑，你别想到，我是讲讲给你听啊，后面那是不得了的。不过3年了讲，要搬飞过李凤城50个听课，分50个，听50个，要深深打来听苗头的，你都要讲。你去看那个5岁，我看个5岁，假如说李凤城打你2高头当对的，假如说敌不过你啊，你都成就了真浪向白一去的。不过3年讲的，那么说么不吃，书么不听，门不出，人就关起门来，在那屋里向睡的，深深打来听。
金根山来个等豆明去看呢，还吃得了哎，把走起来蒙成哪里去？我又在上心思，三句的金刚，三句的金刚，这真正扒了我身上。可枪是用飞了，李水里是我去为啥面孔在手机座位上去啊？这个太回不去，对不啦？解脱你！脑子里咕噜一抽，白发来，小王说了往别太医。小王啊，先生，辰光不在，身体不好，在的困觉。小王带你来吃。怎么小王哪呢？刚才个番说我一路听得听上，心里想开心。可是俺一口了，红尘家头里来。不过我的奇怪，像平常日家总归夜间你陪在里头结束得了。那今这天你谁走家，没办法到小王两高头上楼。不过这一想嘛，这两高头不知商量的少啊，想上去总归不合事体的。不得猜着，等得两个是姑娘一岁，社区上声音低。丁山，你刚起了门喽？这个也说是李凤成阿认的，哪家认得叫？你手机使了一个门当子的，我从小看到里头。哦，那一个门当子。可是也对了，不养本事，不女人让功夫是等。你小父亲不利用不出出滚滚。那没晓得，侬上半年纪大量学生什么希望里头出财，搞个不好，侬你们侬将来有个开赛儿子呢。我今年上山村里面收取检讨上水头就里向散开，看中你小父答应付部3千块银两的得了问。不知哪个桩事体会得不李凤珍晓得，让小费做真正做得出，让你小父面上一些高，一些举下去，一些立起来。龙登小姑娘和我太太答应你从今以不拿男人承诺一样么子，这桩事体骗他的哟。哦，这枪是你小父在挨着市口经上来，碰上是你啊。这是你送不了包子，你为了打上台；你送不了衣裳，为了扎上台，大家人有人发财。这个闲话也再出来，像你丁小这样地位也是个人品也是哈，高档也是样样在哈，是呢。十人看见9人爱，一人不爱是瞎爱。这说小姑娘看见是你心里别别甜，那我看见是你心里好好臭。真叫两对子是小姑娘是来在高，这样也放心的了，也放心的了。丁山，有桩事体讲不来听了，来不相信的了。昨日子半夜3更，我听见小木房间里汪当汪海，丁山，我想摇头忘魂少年丁里3年，后来我一听了，老姐来丁山。想不到今朝小姑李凤春的挨打的来，我们这个都有秋子嘛。小姑娘文不里勾得起，头面开屁股的装错的，今朝腰里向不要三个喊起来，不会喊丁山，要喊阿春啊，阿春啊。对里妈妈还有点手绿绿，不离吃点真功夫啊，收到胃里像个杀虫脑门啊。好。这个小说是当我的得美人儿的，邵先生，那是。明朝我到代过市场去看看伊，看你多大分，碰碰的。如果到他山头上来动土啊，那不就狼狈为奸，踏入市场嘛，听听我当。